为什么有的人会换摩托车的牙盘呢？其实咱们都骑过山地自行车啊，就山地自行车后轮那个塔轮啊，有9个齿、10个齿，甚至11个齿。其实这就是11个牙盘。对于摩托车来说呢，你后面的牙盘越小，你极速就会越快，但是呢，起步就会更费劲，然后也会更磨损你的离合器片。而后面齿越大，你的加速就会更凌厉，甚至你给油就抬头，但是就牺牲你的极速。其实我见过很多玩特技的，他的后边牙盘改的特别大，甚至一给油抬头，因为人家要马力，要扭矩，不要极速嘛。所以各位要根据自己的需求来改装换牙盘。但是啊，如果换牙盘改的话，我建议啊，上下4个齿，3到4个齿，也不用改成太多。我在重庆中国摩博会呢，看到了有25年企业老牌企业啊，重庆的盘山虎。其实我跟你说啊，很多主机厂配套的产品全是盘山虎的，很有可能你一直在用盘山虎的产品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。而他们的高端的机车传动改装方案呢，又分为2个啊，有链条和牙盘，由这2个来组成的。这链条呢是加厚加耐用度的，就是日常老百姓啊，咱们正常舒适骑行2万公里一点毛病都没有。这也不是说2公里以后就不能骑了啊，但是它里边的油封啊、它的胀紧度啊、它的密闭性可能有那么一点点下降，你只需要经过额外的定期的养护啊，还是可以去用的，没有问题。重点的是这牙盘，我觉得还真有点东西。你看轻量化，这是打孔设计，同时也年轻化，更好看了嘛。然后它的特点是有一个胶圈，这个胶圈里面是打孔的，打孔注胶的工艺，也要确保它不脱落。这个胶圈在不脱落的同时呢，还能降低60%的噪音，这个呢目前在行业里也是领先的。所以呢，厂家敢承诺，这个如果脱胶、如果断齿，1年之内直接给你换新的。这个性价比呢，我觉得也是非常非常好的啊。链条加胶圈，它的顶级产品一套下来也才700-800块钱。我见过很多车友对自己的链条、牙盘是否安静、是否清洁都非常非常在意，也会定期的清理和更换牙盘。我觉得这是爱车之人的选择，这一点毛病都没有。所以呢，我也建议各位啊，多多关注自己的链条、牙盘的使用情况，没有毛病的。让我们谨慎言，慢慢骑到老。我是九段。